好的校长咳嗽一下，直接黄袍加身了。当其他学校还在因为空调塌房的时候，大连民族大学校长却因为宠学生火出了圈。在知道学生们半夜热得睡不好时，学校直接为学生装起了空调。从4月到6月，全校所有宿舍共5800台空调全部安装到位，24小时不断电，还是全部重新连接的电路。不止在空调方面，学生上课为了减少绕路，在草坪上踩出一条路，学校并没有因为影响美观就封路，而是直接顺势修路。民大的校长校防古人鲁迅表示，走的人多了，那我就修一条更好的路，这才是真的以史为鉴。在知道学生通勤不便后，甚至还开通了校园通勤车，5分钟直达教学区，让学生上课不必那么辛苦。学校随处可见的猫猫，它们都有属于自己的名字、自己的家，对动物都能保持善意，更不用说对学生了。同样是大学，这差距却不是一丁点的大，官方却只是默默表示这都是应该做的，这才是真正的招生简章啊！对此，网友表示，反贪局刚走，扶贫局就来了。校长儿子说想要苹果，校长下班买2斤就回家了。校长一进校门，发现身上出现信仰之力，成仙了。